当天需要拍摄一场林不疑叫程少商骑马，程少商被吓到的戏份。太吓人了！我以为是戏的，特别真实。过了，要不回放一眼？贼丑，贼吓人，特别好。我没听到开机位，这个马疯了。特别好，我怎么可能会让马疯呢？因为我还在想你为什么那么冷静。因为我在演戏啊，全在我的掌控之中。一条挂。我以为是戏，特别好。我以为没有开始，给我吓坏了。我在想为什么还不停下来他。对，因为我说是待一下停一下停一下，就是没有人管我。我感觉我马上就要飞出去了。我一想我马上要杀青了。我们在这儿真的笑成一条虎。江海一直在想他到底在演还是在看一下。一直不知道你是不是在戏。没有。你那个嘴我感觉都看到胃了张的。我也以为他是戏呢，特好。